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0年10月10日，星期六，欢迎来到丹大中文新闻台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郑仁伟。由印尼和中国共同推动建设的标志性工程雅万高铁项目，现在已建约60%，预计将于2021年末完成。雅万高铁全长142公里，最高设计时速350公里。建成通车后，雅加达至万隆的列车运行时间将由现在的3个多小时缩短至约40分钟。今年该项目受到新冠肺炎病毒影响有所延迟，但目前已全面开工。印尼交通部长布迪卡利亚先生说，如果这个项目可以按照预计时间顺利完成，可能会继续延伸修建到泗水。今天的新闻就播放到这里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明天再见。